像是一座空城。传令，后军便前军撤军。粮草都在城中，为何撤军？诸葛亮在城中设了埋伏。如此大宛小城，即使有伏兵也并不多。请都督下令。 末将领兵杀进城去。城中伏兵是不多，可城中之外的山上呢？诸葛亮平生谨慎，从不走险。快撤！撤晚了，山中伏兵就杀出来了。撤！快撤！撤军！
司马懿退军了。 为何你轻弹一首琴曲，竟能吓退司马懿十几万大军啊？此人深知我平生谨慎，从不行险。见城门四开，我抚琴独奏，他便深信城中必有伏兵。天哪！丞相要是弹错一个音符， 他们就会冲进来，把此城踏为平地啊！司马懿真乃知音啊！知音？我若是司马懿，就不会退兵。此处不宜久留，速速带上粮草，尽快离开。遵命。 得知什么了？西城中只有诸葛亮和一两千老弱残兵，我们上他的当了。诸葛亮，一两千老弱残兵。我军退后，诸葛亮匆匆撤走了。 神机妙算，父亲不如他。父亲不要难过，这都是天数啊。我难过的就是天数，苍天为何不助我？丞相真是料敌如神呐！我刚命将士们备好了滚木雷石。 徐晃就带着三万轻骑杀到，我军万箭齐发，当场就射翻上千敌军。据说徐晃身中数箭，八成是死了。<笑>文长辛苦了，若不是你守住了阳平关，我大军何以能平安退回蜀中啊？只是不知道子龙怎么样了。赵将军归营。 丞相，我回来了。子龙，你受伤了？我的身上都是魏军的血。丞相有所不知，子龙将军让我在前领军撤退，他自己断后，一连斩杀了魏军三员战将，才吓得追军不敢靠前。丞相，我军未曾短少一人一骑，连兵器也未曾缺少一件。多谢子龙。 丞相，来，赏子龙金五百，金一万匹。丞相，三军无功，我有何脸面受赏啊？如丞相非要赏在下的话，那则是赏罚不明。且把金银丝帛存于库中，以后赏给其他将士吧。 先帝在世时，常赞子龙忠勇。今日我看，子龙不但忠勇，而且义薄云天呐。
马速王平归营，诺。丞相有令，召王平觐见。 拿根绳子来，绑缚上。拜见丞相。王平，你生性谨慎，因此我才命你相助马谡。但扎营一事，你为何不见呢？回禀丞相。 在下再三劝谏参军，让他在五路总口处安营下寨，但他大怒不从。后来魏军围山，在下也曾十多次引军冲杀，怎奈寡不敌众。在下祈请丞相降罪，退下，找马谡。 小饱读兵书，精熟战法，我也屡次告诫你，街亭乃我军根本之地。可你到了阵前，目空一切，好大喜功，不听王平之见，失守街亭，几乎令我大军陷入万劫不复之境啊！ 你自己说，该当何罪呀？接听失守，皆是我一人的罪责。我立过军令状，敢当军法。 丞相，这马谡虽有过失，可念在其跟随先帝和丞相二十多年，我看念其旧勋，罪免其死，以后让他将功赎罪。丞相，马谡不可轻饶。我几十万大军靠什么凝聚军心？靠的就是赏罚分明，言必信，行必果。 如果立了军令状而不执行，那么今后还会有谁严守军令？丞相，如果你宽纵于他，军威何在？丞相，天下未定。蜀汉地下人少，谋略之事本就不多。马谡平时做事勤勉，又熟知兵略，此次街亭之败，皆因敌军太多。 并非马谡一人之过，丞相，让开为妙。属下愧对丞相，愧对街亭战死的两万弟兄。 马谡不才，望父先生教诲，不堪重任，以致痛失街亭，纵有万死，也不足以谢罪。请丞相执行军法，杀我示众。
以名正典刑。拖出去无事行刑。丞相，丞相，谢丞相。丞相培育大恩，马谡只有来生再报偿了。右丞刘部，右丞喝了这碗酒。多谢文长。马谡生不能随诸位将军征伐讨逆，死当诱我蜀中将士披荆斩棘，无往不胜。待诸位将军北伐建功，成就大业之日，马谡于九泉之下也定当开怀。丞相，马谡告辞了。不能训章明法，临事而惧，至有阶庭之时，就阶在臣，臣受任无方，知人不明，律事多案，罪何难逃。请陛下罢免臣职，以正皇位，臣跪地俯首，死待天命。李安来了吗？尚书令已在外面候旨。快传他进来。遵命。请。臣奉旨见驾。哎呀，哎呀，爱卿，你来得正好，快快免礼免礼。谢陛下。朕拿到了丞相的请罪奏折，他让朕罢免他的职权。李安啊，依你看这事应该怎么办啊？不知陛下心意如何呀？哎呀，朕是左右为难啊。你说我如果罢免了他的职权，国中有谁能够担当如此之重任？如果朕不罢免他，如何又能够名正典刑？哎呀，
须知这些刑法都是丞相自己立下的。这次北伐失败，国中之大臣个个惊慌失措，你说这让朕如何是好啊？臣以为诸葛亮的权位是万万不可罢撤的，因为朝中无人可以替代。但北伐失败又不得不降罪，陛下何不取个折中的法子呢？什么折中的法子？降他为右将军，行丞相事，执掌国中兵权，执掌军政。哎，哎，好啊，哎，好啊，好啊！哎呀，还是您想的周到啊！谢谢陛下。爱卿啊，此次大捷你功高卓著啊，辛苦，太辛苦了。瞧，人都瘦了。谢陛下。太祖和先帝都曾说过，群臣中唯有爱卿最知兵略。此次大捷，足见先帝有识人之明啊。先帝何等圣明，臣如无先帝教诲和陛下恩威，断没有今日之胜。你看看这个，陛下天恩，臣万万当不起。你也看到了，这是朕三日之前写的圣旨，要加封你为大司马，领骠骑大将军。可是你猜怎么着？臣猜不着。百官纷纷上表，说你曾以150,000大军进击西城，然而城内只有诸葛亮和1000蜀兵，而你却在琴声中放走了诸葛亮，为魏国留下后患。臣误以为城中有伏军，此乃臣之罪。还有大臣说，你之所以放走诸葛亮，是为了养寇自重，因为没有诸葛亮为患，你司马懿也就不可能被大用了。禀陛下，断无此事。还有呢，有人上奏弹劾，说孟达起兵之前，申仪曾经劝过你，要你坐视朕被擒，听任曹魏灭亡，然后你则可以拥重兵居王位，角逐天下。万万没有此事，万万没有此事啊！啊啊啊！臣恳请陛下明察呀！爱卿，这些胡言乱语，朕断断不信，宁死也不信呐！陛下英明，陛下英明，陛下英明。可是，他们让朕治你西城之罪。你看，这么多弹劾状子堆在这儿，朕一时也不敢加赏你了。臣有罪，请陛下罢免臣所有兵权，罢撤臣所有职权。朕为了爱惜你，保护你，只能暂时解除你的兵权，你也好生休息休息，暂且不要掌兵了。陛下不杀臣，一是天恩浩荡。臣恳请重回宛城故乡，终老于山林之下。不，哪儿都别去，就在京都洛阳。朕要赏你一座大的府宅，比你的宛城旧宅大多了。
罪臣遵旨。老爷，更好了。父亲，父亲，外面全是虎贲卫士，我们被软禁了。我不喝。父亲，没想到陛下如此待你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诸葛亮兵败汉中，刘禅只是割了他的职，并没夺他的权，而是让他继续执掌军政。可你呢？啊，打了胜仗回朝，却什么都没有了，还如处牢狱。怪我在西城放走了诸葛亮，曹真丧失儒光，连吃败仗，照样当大将军。曹休丢了龙溪三郡，死伤了十几万将士啊，却毫无处分，还被派到扬州当大都督去了。你一点小小的过失，陛下就揪住不放，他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住口！天子昏庸，朝中满是奸佞。你如果再这么忍受下去，恐怕会死无葬身之地的，父亲。逆子，听着，再有一句悖逆之言，我就把你交给陛下处置。父亲，你还从来没打过我。公子啊，走开。静姝，静姝啊，伤着没有？伤得重吗？奴婢没事，老爷心里的伤痛才重呢。公子，你不知道吧？老爷已经三日没出门了，整日干坐着，今日才准奴婢来送一碗羹。所依，福兮祸所伏。我行年五十有余，什么事儿没经过，什么苦没吃过，好好过日子吧。你等着，终有一天朝廷还会找来的。司马懿的预言很快验证，大都督曹休中了鄱阳太守周防诈降之计，被陆逊大破于实情，曹休兵败身亡。停！来，搬过来，搬过来。哎呀，司马大人呐，司马大人，你可算来了。来，大人，你下车。
大人呐，皇上厚你多时了，请，请。哎呀，自从武帝爷之后啊，就没有任何大臣能乘车直驰御街。这份恩宠，只有你司马大人享受着了。老了，这身子骨不行了。哎呀，大人呐，你呢，是老当益壮啊！哎，来来来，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公公，你看，连这御街都快爬不动了。哎，司马大人，你这是偶感风寒啊，不必担心啊。啊，哎，大人，那咱走。哎，走。哎，走。哎。老爱卿，请坐，请坐。臣谢坐。爱卿啊，曹休战败身亡，国中水师损失过半，朕想御驾亲征，率领50万大军伐吴啊。陛下真的要伐吴吗？朕只是说来听听，征求一下你的意见。原来陛下是说给臣听听的，就是说陛下不打算伐吴了。凡事都得从长计议嘛。陛下这话说得好，应该从长计议。恕臣直言，东吴陆逊不是大患，我朝大患仍是蜀汉诸葛亮。爱卿言之有理。据报，诸葛亮退回汉中，大力整顿兵马，积攒钱粮兵器。你看看，他还是伐魏之心不死，早晚还会来的。爱卿，蜀吴两国，朕要以谁为首要之敌？应该以何战守之策？盼先生赐教。臣断不敢言教，只能据实而论。臣刚才说了，蜀汉是天敌，朝廷应该让东南固守不战，将重军布往中原，随时准备迎战诸葛亮。中原2000余里，要紧之处便是陈仓，更要有重兵把守。为何陈仓这么紧要？因为他扼中原咽喉，是敌我双方必争之地。400多年前，韩信明修栈道，暗渡陈仓，就是从那儿出兵的。爱卿，朕想付你20万兵马，再次请你担任雍凉大都督，兼领陈仓防务。
虽愿重赴沙场，怎奈岁数不饶人呐！秋凉之后，臣又患了肺疾，每日咳血不止。方才上谕皆是，要不是内侍扶着，早就跌下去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为朕举荐一位吧。大将军曹真呢？嗨，三叔理政尚可，至于掌兵征战嘛，朕也不必愁了。他是败将一个，绝非诸葛亮之敌。爱卿，再为朕举荐一个吧。大将军长子后将军曹爽啊。嗨，嫩了嫩了，乳臭未干。不怕，历练历练，就和他爹曹真一样老辣了。俗话讲，青出于蓝胜于蓝嘛。仲达，你掌兵多年，莫非心目中就别无能征善战之将吗？陛下言过了，臣有生之年，仗军不足两年，前后赋闲加在一起，倒有20多年。可是你人闲心不闲呢，更何况你有辩才之名，你的门生故吏遍于朝野，你出征的时候，麾下的战将为你拼死效力，你百战百胜啊。陛下又言过了，将士们不是为臣拼死相战，而是为陛下拼死相战。再者，臣也不是百战百胜。西城那一战，臣就中了诸葛亮的空城计，现在想起来，我都汗颜呐。区区小事，爱卿为何不这么想？天下有谁能够把诸葛亮打得如此落花流水，逼得他携带千余老幼逃往西城？陛下英明。爱卿，此事与你的累累功勋相比，实在是九牛一毛啊。真的是九牛一毛？九牛一毛，朕永不计较此事。臣谢皇恩。陛下不计较，臣也留着自个儿跟自个儿计较。臣还是汗颜呐。仲达，大兵当前，你为何不为朝廷举荐贤良？上将军郝昭可当此大任。郝昭，此人自幼便身赴沙场，身经百战，颇知兵法，遇事不慌。更有一桩好处。什么好处？他和亲贵曹真相反，从不口出大言，更不好大喜功。好，朕命郝昭为征西大将军，领兵进入陈仓防务。陛下圣断。话就说，说完就走，别惊着鱼。父亲，朝中传言说陛下给你20万精兵，请你出战雍凉，可你却称病推辞。不错，你不想出山了？时机未到，
坐镇雍亮的事儿，里面暗藏玄机。暗藏什么玄机？陛下让我做雍凉的大都督，同时让曹真总领天下兵马做大将军，也就是说他是我的顶头上司。陛下让父亲对付诸葛亮，又让曹真对付父亲，如果胜了，功劳全是曹真的；如果败了，罪过全是父亲。就好，何必说出来？半年下来，楚中已增补新兵150,000，汉中也扩军120,000，另外又添购了20,000匹战马、军械和兵器等物，各营都在补充当中。凡新增战绩，都归你魏延执掌，粮草军械也由你不先行补足。谢丞相。你忘了，我已不是丞相，代丞相侍耳。一样一样。金秋，蜀中各地大熟，所得粮谷比往年多出了20-30%。尚书令李延下令，让臣把500,000担粮谷送到斜谷那儿囤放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有何不时之需啊？丞相，如果北伐的话，粮草不得先行吗？不错，朝中文武能如此勤勉，真乃蜀汉之福啊！啊，对了，魏吴两军交战情况如何？竟有何军报？樊城传来消息，魏国大都督曹休中了诈降之计，被陆逊大败于江北石亭一带，魏国水师丧失殆尽，曹休是羞愤而死啊！果真如此的话，对蜀汉倒也是一桩幸事。只不知确与不确。我看这事儿千真万确。为何呀？因为我也接到军报，说魏国在中原调兵遣将，加紧布防。丞相，请想，这曹睿为何要调兵遣将，加紧布防啊？因为他怕，他怕丞相乘魏国兵败，发军北伐。如今，还是曹真管理雍凉防务。正是。但是还有一员魏将，叫郝昭，曹睿现在已命他为镇西将军，镇守陈仓了。郝昭，字伯道，太原人士，30上下，早年是徐晃部下，后从征于司马懿。丞相啊，如果要是二次北伐，你是不是打算从陈仓进军呢？英雄，谁是？
天地同寿。